姚元浩有比较那个元浩，元浩跟元浩真的没有什么问题啦，我们就是想法不一开始个性上的不同，然后对执行一个任务的那个方法或态度就不一样了。我可能觉得做到一个阶段就可以了，那他有时候就是一直往前冲，而且一开始的时候我们没有合作过嘛，所以你不太知道说彼此的个性或调性是怎么样嘛，那会有一些拉不住的地方。就是说可能他在专注一个事情的时候，我在想，这个任务应该是这样去做，先做这个事情再说。他可能就崩，就往那个方另外一个方向走，那他可能会独走，就是因为一个团队，我觉得要一起去做一个事情。那我说不知道他心里想什么时候，他就去做，然后你就整个队伍就会拉开来了。就是我要过去吗？还是我们要留在这边做原本这个事情？不，你工作人员就会分开来嘛，你摄影队就会分，就那个一开始的这个没有合作过，没有磨合嘛，所以会比较出现这种问题，说我不知道你要干嘛，那我说你知不知道我要干嘛？我觉得要互相支援嘛，就一个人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，其他人要过去一起做这个事情，然后我在做这件事情，你要过来，你不能就独走去做你那个事情，这样子是呈现起来不容易。我做节目的经验，我会觉得这样画面是不好剪的，会做很多白工的，就是你做了很多，可是拍不到，或者是那个拍出来的东西是没有办法用的。你没办法呈现你想要呈现的东西，一开始会做这样的沟通嘛，所以我说录完一次，我晚上就跟他喝点酒，我就跟他交心的嘛，聊一聊嘛，说永浩，我觉得我对我来讲，我有些困扰了，我觉得这个是你的方向跟我不同，他也就听啊，就听完，他也不会说我懂了，我懂亮哥，我们不是在说我教你或你教我，我们只是讲这个心理的感觉，所以接下来录影他也是一样啊。但是我们把话讲开来了，很多事情我都知道，对对，还是一样嘛，他还是一样这样冲嘛。那你也知道了，你就知道他可爱的这一面是这样子嘛，他个性就是这样子，那你就知道他认为实境秀就是这样做真我嘛，做自我就是，对啊，我可能提醒他说，我们还是实境综艺的节目，你还是有一些趣味或什么，你努力的去做这个事情，当然是好的，但是你呈现出来不一定有效果，他可能当下他就要把这件事情做好。追求完美那种个性吧，就是那种完美主义者。我可能认为说，我们这个东西做下去之后，可能在几周以后，或是观众看了以后，他会有发酵，会有一些在后面才会开花结果的事情。你不要急，我会认为是这样。可他当下一定要有结果，或当下一定要那个个性上的不同。但是我们还是可以找到一个方法，就把这个把事情还是做好了。对，那我觉得这是就是。每个队不一样的地方反而是好事情。那第二季如果又有元浩亮哥，你是可以？无所谓啊，这真的没有关系啊。如果元浩不希望有我，那其实不会啦，不会这样子的，没有啦，制作单位会去想啦。那我想你就是，每个人都有规划不同嘛，我也不见得说我第二季一定会有我啊，我自己可能有做别的想法，就像他们做营业中也会有第一季有第二季，没后来又回归的或什么，那有时候都是另外一个，你再各自出去慢慢 run 一下再回来又是不一样的，甚至第二季是全部都变掉都有可能啊。